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Sandy。正如大家所知道的呢，我现在人呢是已经回来珠海这边了。其实呢，回来珠海这边之前呢，最担心的一点呢，就是这边的有没有打卡的这个环境。我这边呢，在正式搬回来之前呢，是有专门去找了一下这边的一些卡牌店。但是呢，像之前所知道的一些像这个玩游戏王的这些卡牌店呢，都已经全部是倒闭了。但是还好，这边呢现在其实还有一个聚集点呢，是给 PDCG 这边的。那今天带大家一起走一下看看。那我们边走边聊。我们现在人是在这里，我们要坐到这个地方。刷码成功。在珠海坐公交车呢，其实还是挺舒服的，无论去哪里1块钱，而且这个车各方面呢都非常的新，可以看一下。OK， 下车了，就是在那边。从家里这边过来了，大概是需要到45分钟的车。其实怎么说呢，也不近，所以呢，有时候呢就会约一下，就是住在我附近的这些朋友来到一起玩这样。OK， 我们到了，是在这一个位置这里进去。他今天好像没有这个招牌啊，没亮这个招牌。这里呢应该是一家桌游店来的，只是说后面呢现在是有在做 PDCG 这一个环节。我们先进去看看。好，尴尬的事情来了，他没有开门，尴尬到爆炸了。好不好？人设不能丢哈。这个从广州到这里的话都是这样，只要3点来打牌的话呢，店家很大可能是不会开门的，好不好？好吧，那我们等一下店家吧，没办法。2000 years later， 我这边打 PDCG 的，我在这里等他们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其实这里呢做这个 PDCG 呢，估计是一个副业的形式的。然后这边呢最主要呢是做这种像剧本杀呀这些。3点这边其实不是太熟这个，好像挺好玩的，我看好多人过来玩。好，那这边卡友这边过来估计还要一点时间哈，等一下。OK， 汇合，这个是我们博野武功玩家，等一下就试一下我那一套哈，看一下克数。来吧，試一下卡組吧。新啊，你陣間坐去睇睇，有啲得意嘅。我嗰個9/3我拆咗好多料，我放晒呢一套。好，來吧兄弟。通訊雙雷公，放翻佢。搞嚿嘢俾你發現咗添啊！好多嘢喎呢副嘢。好，有唔面先。真係爆炸！出嚟啊！好嚟嘅，你特登忍住唔進化你。好，咁樣就嚟咯，兄弟。好，打2筆，調一個啦，我哋 switch 上嚟。點一點呢個。剛才呢跟博野這邊呢2場呢都輸了。然後呢，這邊剛好有個無奇太娜的，等一下看看能不能搞個初回殺，看看哈，我等一下看看。好了，來了，我們小冉，我們的無極玩家，來翻隻娛樂卡組啊，很抽，用人給一個這樣。有一束哦，这种赌狗卡子。用第1張。现在1回合开个击插队，开个狙叉队伍。好，分抽。好，来吧，兄弟。哎，我的木木箱呢？慢慢嘛哈，走你。好，剩10點。有意思了，这个。有意思了，整个人都傻了。只是2個大怪弄出來的，這個有點卡位置，這個不應該插，當時應該丟掉，放在這裡沒用。然后打死你，打死了。要看？直接打死你。好，死掉，抽鸟，抽3張。纯小人牌哦，哪里啊？这么大的3个，死一下。又来异兽环。
知道之后就好打，所以真的要出回杀这个东西。他不能先告诉我他是什么卡。对，绝对不行的。你是哦，这个范围的 OK。范围，然后老大。啊，差一点，又是差一点，有点意思，有点创意，是不是？很有意思，很有意思。打懵我了，真是打懵我了。再走一盘，看看啊，再走一盘吧，这个。来，我来，神之手，这东西不能假手这个。好的，神之手，走你。是啥东西？这个我中的是各位观众01大奖。大奖是最后一号。行，这个世界充满了恶意。好吧，其实这一套牌呢，就是如果你是没有打过的话呢，你完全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但是如果你打过的时候，你只要不放那个大怪出来，你就用些小的，你就跟我一直怼的话呢，那就完全是没办法的。这一个是好玩了，强度来说真的不算强。OK， 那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，喜欢影片的话，点个赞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